大家好，烟酸肉今天我来开瓶，我是10月1号封瓶的，今天都已经11月20了，一个月零二十天，其实，肉烟一个月就可以开坛吃了，拖到今天，从外观看的话是成功的，原因是什么了？我控制的水蛮好的，瓶底的水不是很多，没有漫上来。而我打开瓶子的时候非常的费力，你们已经看到了，所以呢它是没有问题的，这两个做到了那就会轻轻的排一下气。那我们来尝尝这个味道怎么样。还是把它压平，没有，不要有油啊。我把辣椒稍微割了一下，如果这个肉是1年以上的话就可以吃生的了啊！你看现在已经是这种颜色的，非常的漂亮。我把这块肉上面的辣椒拿刀刮掉了，因为我感觉太辣了。现在你们看到了这盘肉，那个瘦肉呢是这种酱红的，肥肉是白的，那这就说明了做得非常的成功，做得很好。下面我把它拿来炒蒜苗和青辣椒。放了蒜苗，好，最后起锅以前把叶子放下去，翻炒两下就可以了。一道色香味俱全的贵州酸肉就做好了，看来还是要一点点肥肉吧，太瘦了一点点。还是有点点辣，但是这个肉它不是很柴，它有弹性，而且有很浓的酒香的味道，关键是酒糟吧，再有一点酸酸的回甜的味道，蒜苗本来就很香了，蒸辣椒还好了，放了牛角椒把里面的那个白颜色紫和那个白的香给去掉了。哇好辣，比我这个腊肉还要辣。别样风味，大家可以去试试，非常的好吃。它还可以拿来做什么蒸，拿来烤，各种各样的吃法，反正肉怎么吃的这个就有怎么吃法。今天我给大家做的是腌酸肉焖豆腐，这是地地道道的那种家乡的味道，是用的是这个地方美国的大甜豆腐，这是一个老豆腐。先我把那个豆腐把它给稍微炸一下，这个在川菜里面哈，这个叫
两面黄，就是把两面炸成黄颜色。这也是一种豆腐的吃法吧。这款腌酸肉焖豆腐就做好了，只是在做的过程中间，我的那个豆腐和肉焖的时间比较长，目的是让肉的那个味道充分的进入那个豆腐里面去，让那个豆腐里充满了腌酸肉的味道。出锅的时候勾了一点芡，让那个肉啊更进一步的裹在了豆腐上面，锦上添花呀。好了，这款菜非常的成功，我准备收编到年夜饭里面去。豆腐干炒腌酸肉做好了，尝尝看。它比回锅肉好吃，不用说了，另外的味道，就像城里人待久了就会到乡下去，到深山里去。关键是它的肥肉有一股酒香，而且肥而不腻啊。最后一款是腌酸肉炒花菜，先尝尝啊，味道怎么样？还不错啊。我这一次放了一些肥肉，肥肉爆炒以后油出来了，再放的花菜，翻炒一会儿，再放点水焖了一会儿就出锅了，没有放盐，因为那个肉里面的盐味出来咸淡正好。我和女儿感觉菜比肉好吃，可能是油多的吧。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希望对大家有帮助，谢谢大家收看。